来提供圣经。那摸着刚刚庄弟兄说到以赛亚书五十五章六节，当趁当趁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寻找他，相近的时候呼求他。有时候我们里面灵里有一个感觉，要回到灵中呼求主名，但是那个时候却有许多的事情，很多事情打岔我们，想说待会再说好了，我先念完这个东西再说好了，就丧失了这个机会了。所以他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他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。我不该有我们自己的意念和道路，应该因为他的道路是我们要设下我们白白的来喝他，所以我们时时都活在这样子调和的灵中，转回灵里，趁他可寻求的时候就寻求他，有需要的时候就是他。来，赶快接。我所说在以赛亚书四十九章五节说到说，耶和华从我在胎中就塑造我做他的仆人。现在神在我们这一生都在塑造我们，而不是我们，而是神自己。主啊，就是我们这一生，无论是在哪里，无论是在有什么事，那这些都是主所塑造我们的。就是要得成为神的仆人。很宝贝，以赛亚书五十五章六节，当趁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寻找他，相近的时候呼求他。宝贝，我们需要在我们需要神的意念，乃是要我们来就近他，能借着吃喝让他来塑造我们，使我们里面有他的生命，能将这样的生命得着了来供应人，服侍人的目的，要将神的生命服侍到人的里面。摸着以赛亚五十五章第一节，为你们一切干渴的都当就近水来，闲的也可以来，你们都来买了吃，钱不用价值也来买酒和奶。感觉我们在福音节期过后，我自己是一个蛮干渴的，顿时好像失去了一个目标，好像解气之后不知道要干什么。我这时候这句话就很提醒我，就是要就近主，而不是去做其他的享乐，就近主来喝他这活水。好，我们现在开放分享，那个三十秒。寻求主就是就近主。两个人说，我们要悔改，我们要心思转向主，因为主的恩典一直等待我们。等到我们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也有这样子的感觉？因为主都一直在等待着我们，他的手一直给我们一条非常实际的路，等我们下课后，我们都可以回转向主。今天我们弟兄们聚在一起，我们一同来享受主。阿门。就是在这里向主寻见。好的，我们摩托刚刚弟兄所说的，我们这个人乃是要为主所使用，不需要很多的消解。其实，在弟兄之下就是经历各种消解，然后就是摩托我们需要把自己交出来，交过来制作，我们的器皿。神宝贝，以赛亚五十五章六节，这边想说到，当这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寻找他，相近的时候呼求他。从操练表上，虽然表定那个时间是要读书报、祷告或者是读圣经的时间，但有时候时间事情一多，直接就想拿这些时间来处理一些事情。但是很受这弟兄们的提醒，我们需要时时的顺从我们里面的感觉。在呼求主名的时候叫呼求主名，享受主的时候叫享受主。姊妹们也可以分享，姊妹怎么这么安静？我们都要成为伸言者。摩托刚弟兄讲到，我们需要把自己完全的交出来，成为次次的高效波尔跟损失。虽然开始我们越来越短，但它不是折磨我们，而是为了使我们得有用的一个人，能够被主所使用，甚至在这个主的经文里面留下痕迹，这个完成神在地上的旨意。Amen.
四节说：“我却说我劳碌是徒然，我经历是虚无虚空。然我当得的公理是在耶和华那里，赏报是在我神那里。我觉得服事没有什么果效，但我们是在神面前服事，讨人的喜悦。”时间啊，摸着耶和华的意念还是高过我们人的意念的，只要我们白白的来到他的面前，是要享受他。摸着我们需要来寻找这位神，在我们的生活里面时常呼求他的名，与他的恩典。你可以祭坛上的火不可熄灭，你的火已经熄了吗？大家抓住接下来的时间。我昨天那个铅笔的故事，因为就在最近有一些情形，然后在跟服事者交通的时候，服事者就告诉我说，我们在许多的服事上不是为着人，而是将这样的服事交在神的手中，是服事神的人。阿门。很宝贝，神的意念是高过我们意念，对，我们需要一直在自己的小世界里面，还是在这样的环境中，都要来饮于神这活水，来使用这活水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样的环境中来享受它。那我摸索神和的道路和神的意念，是要我们来白白的饮于他。向他敞开，让我们自己可以更多的注入到我们的里面，再看我们自己的感觉，来转向这位活的主。最后两位，阿们，对，要转向这位活的主。刚刚在聚会前还在为小羊的情形有一些的担心，有一些的感觉，然后本来在聚会中一直觉得好像一直的岔出去，没有办法集中注意力。这个弟兄就说到，这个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再次被加强。我们不是要有自己的感觉或想法，而是要来到主面前，白白饮于他这活水。阿门。我也摸索，就是我们如果要成为一个有用的人，我们就必须要付出代价。我们需要像这个铅笔一样，一直的被削。然后让主一直制作到我们的里面，我们需要一直来就近主，让主的成分一直构成到我们的里面。